那我们真心愿，幸运当中的幸运，遇到净土太难得了。遇到净土就是遇到成佛法门啊，不用证阿罗汉，不用证辟支佛，不用菩萨那么多阶位，通通都不用，直接成佛，生到极乐世界做阿惟越致菩萨。阿惟越致就是大彻大悟，明心见性。这一法十方诸佛刹土里头没有，只有极乐世界阿弥陀佛那个地方有，只此一家。所以不容易遇到啊，有善根福德因缘，遇到诸佛一般的这个法门啊，八万四千法门容易啊，不难。遇到净土法门难啊，难在哪里呢？难不在佛那边，每一尊佛没有不讲无量寿经的，没有不讲三经一论的，普遍宣扬。难在哪里呢？难在你不相信啊，听到了，遇到了，不能接受啊，不像华严法华那一类的经典呢，人容易接受，一遇到一听生欢喜。啊，所以这个法门一切诸佛所说的难信之法啊，谁能相信？有善根福德因缘具足这三个条件，你能信？有善根的人能信，有福报的人能信，他真干啊。所以幸运是善根，持名是福德啊。你要想修福，世出世间第一大福报无过于念阿弥陀佛，那不念佛的人就没福报啊。我们居住在这个地方，啊，我们在这个上面买这种小房子，隔壁的邻居啊，大概不是信佛的。我们在门口贴个阿弥陀佛，他要我们把它拉掉。他说这是很不吉祥，好像贴到阿弥陀佛家里要死人，他这么一种见解要我们拉掉。没有福报啊，他不懂啊。啊，阿弥陀佛拉掉了，智慧没有了，福报没有了，愚痴苦难的他就来了啊，在他家隔壁他都不用我们恒顺众生的，我们就拉掉，我们把阿弥陀佛贴在门里面
啊，不贴在门外头。啊，慢慢的哪一天他明白了，他来找我们要，我们再送给他。啊，不能怪他们呐，怪我们自己。我们做的不好，我们讲的没讲清楚，让社会大众产生这么严重的误会，那变成这个地区没有智慧，没有福报，这地区怎么会不乱？啊，念佛求福求慧，事出事法里头第一法门，最真实最快速，你很快就得到啊，而且福慧没有边际我们没把它讲清楚，没有把它讲明白，是我们自己学习的不够深。我们理解的不够圆满。啊，也是提醒我们。我们得认真努力。